老公又辛苦了吧？老公坐地大骨头，还带骨成油呢。哎呀，这块最大，给你了。谢谢。淋上点蒜酱，哐叽就是一口啊。咬骨头上。你瞅你跟小孩似的，吃满嘴油，这个满满的骨髓呀、啊！这里头还放了脊骨呢。哎呀妈！你说这玩意儿几天不吃咋就馋呢？哎呀，你就闷头炫吧！你真是顿顿有鸡蛋呐，变着花做呀！哎呀妈，太香了！这一会儿半拉下去了。东北大血肠，蘸点蒜酱。香啊！祖传秘方，外面买的。你这是又要清盘啊？开始了。都说多少遍了，少喝凉水儿。拔了，拔了，拔了。